电动车碟刹发出这种异响的声音，怎么解决呢？很简单，今天小师姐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技巧，不管你是新车也好，旧车也好，都能轻松解决。看好了，第一步，先把这2颗螺丝拧松。然后第二步，重点来了，我们用个手捏紧这个刹把，然后呢，我们再用个绑带把它绑紧。这时候呢，我们这个前轮呢处在刹车状态，我们看一下，用个手呢是搬不动的，那么我们要马上收紧这2颗螺丝。然后呢，我们用个剪刀剪断扎带。来，我们来转动一下轮子，看，异响声就这么轻松解决。此方法呢不能保证100%，有个别呢需要我们稍微的调节一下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电车小师姐，每天分享更多的维修小技巧，感谢大家。